中油大林的炼油厂27号的深夜的时候是传出火警，猛烈的火势是照亮了高雄的夜空，更时不时传出了爆炸声。虽然说这个火势已经获得控制，但是附近的居民真的怕到睡不着，赶到厂区来抗议，要求迁村或是迁厂。高雄市长陈其迈到场就宣布说，大林厂全面停工检查，并且要重罚530万。伴随巨大喷气声响，几十公尺高的橘红色火光冲天，浓浓烟雾直冲天际，犹如火山爆发。这是高雄中油大林炼油厂27号晚间10点半传出火警，消防局紧急出动18车，共40人到场灌救。里长还原现场，说先是听到“嘣”的一声，跑到外头一看，厂房已经燃起大火。那我到现场的时候，爆炸的第二声，像火山爆发一样，一直在喷，这样。大地埔居民被吓得睡不着觉，近百人气愤地赶到炼油厂，要叫市长救救人。起电了！起电了！还有人情绪激动，大喊要迁村。他们抢中，他们抢下。高雄市长陈其迈深夜11点多赶赴现场，要求全面停工检查。环保局也将处以中油最高罚款500万，劳工局则以违反公安开罚30万。中油应该要痛加检讨，不应该在这个公安有任何的闪失。虽然火势已经获得控制，但家门旁就是一座不定时爆发的火山，大林埔居民难以入睡，要求中油全面正视公安问题。记者蔡壮吉、吴逸轩高雄采访报道。好，我们今天早上请到的来宾对谈对象是高雄市议员陈丽娜，议员早安。主持人早，大家早。好，议员想要跟您请教一下，昨天在大林发生，这个画面看起来真的好恐怖哦，怎么会就是又再度出包发生了这种气包爆炸事件？当地的居民应该是晚上都睡不着吧？可是呢，我们好像看一下记录，过去，这几年来好像真的发生多蛮多出包的事件。当地的里长一直说可不可以迁村或是迁厂，可是感觉政府都没有听到他们的声音，想请教一下议员在当地的观察。是，昨天晚上我们大概也忙到1点多，大概是10点半左右发生了这个爆炸的事件。那个火花的状况，我想从荧幕上面就看得非常清楚，它跟我们居民的距离其实只有一条马路之隔。那所以其实整个状况来讲，对居民晚上真的是没有办法睡觉，因为不知道它的这个严重性到底到怎么样。到11点半的时候，整个火虽然灭了，但是呢，说真的，这已经是这个今年的第6起的公安事件。那去年也有4起公安事件，高雄市政府其实我们不断的告诫他说，中油这个厂其实不断的在发生公安事件是不对的，但是呢，到目前为止呢，中油的这个公安事件的次数一年比一年还要多，不但没有改善他的公安事件，甚至还危害到附近居民的这个身家性命的安全。那其实这是非常非常的不应该的。那大林埔地区其实谈迁村也有超过10年的时间了。那在陈其迈市长任内，的确有机会想看起来是要迁村，但是问题市长说一定要谈到大家条件都满意，我觉得条件都满意是应该要的，但是速度之慢的，其实所有的居民都非常非常的担心。尤其呢，昨天的事件发生了，我想很多的居民除了睡不着以外，还想的就是还要有多少次的这种生命的威胁。所以呢，希望呢，高雄市应该做的不只是只有现在的停工检查它的公安的问题而已，事实上应该要解决的是怎么样让居民可以这个平安顺利的赶快迁村。那如果不能迁村之前，我想应该要无限制的让中油停工才对。好，我们谢谢议员帮我们带来这么精彩的分析，谢谢您，也希望当地的这些里长还有一些里民们都可以平安，谢谢。是，谢谢。好，我们继续来关注的是这个在高雄中油大林的这个炼油厂呢，昨天晚间10点半的时候是经传爆炸，火势真的烧得非常的猛烈，这个画面上你可以看到这个火势的状况哦。附近的居民都说呢，晚上真的是睡不好。好，现在工厂已经停工了，最高可以罚530万元。像状况，请陈珊珊告诉我们。好的，主播，目前记者所在的位置就是在高雄小港的中油大林炼油厂，在昨天27号晚上10点35分的时候经传爆炸，而附近的居民跟里长呢是说整晚都睡不好，很担心会影响到安全。那从昨天晚上的画面可以看到，火势是燃烧得非常的猛烈，浓烟直窜天际，整个夜空被染成是橘红色的，现场还不断传出阵阵的爆炸声响，画面是相当可怕，惊动了附近的住户，而且还有抗议者堵在厂区的门口，要求中油
由大林场停场，来听听稍早里长的最新访问。陆陆续续第二声、第三声、第四声都还有在爆炸，然后爆炸一响的时候，我们家人惊啊要死，拢一直走出去安尼啊，惊危险嘛。我们当地的居民还是很多都担心收发，然后睡不着的情况。因为这是陆陆续续以来，应该几十年来最严重的一次。确认的说里面没有这些气体，在进行这些碎屑的东西，或是进行开火的东西、试射的关系。你不要每次没有检查完就把它这样搞，这样是不行的。27号晚上10:35，昨天这个高雄小港的中油大林炼油厂呢是新船爆炸，有大火，火势非常的猛烈。那消防队呢也是出动了大批人车抢救，总共有26车，49人前往灭火。那火势是在昨天晚上的11:42控制，因为管线内还有剩余的油气，基于安全的考量，所以消防人员是持续的涉水，直到今天28号早上的3:08才扑灭了火势。现场呢还好是没有人员伤亡。那根据了解，现场是因为在进行工厂的碎修作业时，因为氢气燃烧引燃管线残余的油气而导致的。市府劳工局第一时间已经要求工厂要全面停工检查，并且要在1周内提出公安事故检查报告，确认安全无虞之后才可以再复工。另外，环保局跟劳工局也针对工厂开罚，最高呢可以罚到530万元。以上是目前来自高雄小港大林炼油厂的最新消息。前方镜头交换棚内。就是在我们摄影棚当中，现在全天候使用的就是旺旺水神的抗菌液。当然，我们装在这个雾化器里头，就可以做喷雾清消，非常的安全，不会伤身体。一天使用好多次都不成问题，儿童、孕妇也都可以使用。哪里购买呢？只要到我们这个快点购网站上头就可以买得到。